渔船甲板上满满的渔获，看起来这一趟大丰收，但下一秒这些渔获通通都被海抛丢回大海里。监控大陆渔船将非法捕捞渔获实施海抛。原来这艘渔船是大陆级渔船闽狮渔号，4月16号清晨4点多被台湾渔民发现，他们在苗栗外海越界捕捞，立刻通报海巡到场。停船停船！台中海巡队获报，派遣巡防艇赶抵现场，果然发现这艘闽狮渔号的渔船越界还正在捕捞作业，立刻鸣笛广播要求对方停船，但他们不止不停，还加速蛇行。我方巡防艇冒着风浪危险追上去，最后成功强靠登检。船上含船长啊，总共有11人。快筛后啊，异呈阴性。查该船未发现有猪肉制品，渔获约有2000公斤，依法予以海抛。根据了解，这艘渔船从福建省祥芝港出海，越界时如果船体没有打开 AIS， 海巡按上雷达只会看到一个点，要再透过方式判读是什么渔船。不过当时刚好有台湾籍渔船在海上目击，及时通报给海巡，有人越界捕鱼，大陆渔船非法捕鱼事实明确。除了这一个清晨，他们捕捞的渔获全都被海抛，渔船跟船员也被依法押回台中港侦办。 TVBS 新闻综合报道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